我们汽油行业的人能给你换碳刷寥寥无几，我可以这么讲，几乎没有。你好，嫂子，我来给你修车，钥匙给我。停了1个礼拜，怎么就打不开了呢？停了1个礼拜呀，没电了。2个都没有电吗？车没电了。啊，是那么事儿啊？不是你遥控没电了，我觉得应该是哪电器没关。你看，这不大灯没关吗？大灯一直开的。行，太脆了，冬天你知不知道？那不行啊。找你老板到时跟你停会儿呗。好，这回对，这回就对了。好了，这回好了，走了，好了。没事，不熄火就行。不熄火就行。下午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没事。Hello，什么情况？跟我讲一下。招呼不利索。还有什么？震就是震，就那电脑调过去嘛，281067啊。好，没有问题，我试一下。钥匙给我。你看，这正常招呼不自己上去吗？有人觉得现在就这慢，而且这顶哪儿有这上去，就白整。你这发动机光灯哪去了？没亮。怎么是亮过一回啊？我换那个气门油缝，不是气门油缝，下面那个叫什么曲轴油缝啊？挨着2脚嘣是灯亮了。完，自从这以后开始，这个车的发动机不正常。发动机光灯让它堵死了。前2天还亮了，好像好了。不可能啊！你看每次质检的话，它必定会亮的呀，铁铁。你看，谁给卡死了？你看，来，我先试个车。我先试个车。210，这车发动机声不太正啊。死亡210，宝马N5的这款通病，我跟你说就太难治了。现在由太难治变成太好治了，干就完了。车没劲儿，发动机又哐亮。哎呦我去！你这在道上开吓不吓人？你说你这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一点劲儿没有，回家就干它，专治各种不服。这发动机累完了，发动机一点劲儿没有，我的妈呀！我必须得让它恢复到青春18岁的小钢炮。这车一点劲儿没有，这车。这都换了10年了。你这钱可没少花，你这家伙这螺丝能不上一个也没上，我这家伙这是纯糊弄盖儿，我的妈！这活不是5分钟能干完的活。这个看这个是最关键的排气温度是这边的可变正磁人，这不在这儿了吗？突然之后在启动时不在锁定位置，这边可变正磁人有毛病，就是没回位这一个问题。这个呢就会导致你这2810亮，但是呢这个呢可信度这个空气质量系可信度这个呢它也会影响，但是这个不能对，但是它不能排除掉这个就不一定漏气，这我要看一下这个飞机转换这个低于极限值这个这个是3元有问题3元串有问题，这个咱先别动它，把这2个一定要弄好，要不然你车没有劲儿，而且还喘就这么问题。熄火，回头把这个 VT 这个我给你编个程给你干掉，这个我都能给你整掉这个没事，这个给你编个程就妥了，这都给你整掉。行，你先熄火，这有老多东西了，我都给你整。你看全是病，咱俩先去救护员，回来再给他修。钥匙给我来，钥匙给我。不用看，汽油压力一点问题没有，这真的拖回去了，不拖回去搞不了了。你说这个挺麻烦的吗？回去我拿电脑给你测一下。把钥匙给我就行了。好，一会儿我让俺家员工过来拖走。得多少时间了修？如果要是顺利的话，要是配件要是有的话，下午就。完了，这边还有那边也滴过，那边。你不用看了，机油散热器漏了。什么？机油散热器漏了，这个东西漏了。你看，一般漏挺重的。他还没还好呗？他还了吗呢？妈，水泵完了。你看看没看？在这儿印在这儿铆的，是水泵完了。老板，机油那个呢？把水泵脱了。晃呢晃呢，水泵完了。机油就换机油这个配边。对，放胶圈脱了，那没事，那不要紧。你先把水泵换了吧，水泵是重要的。利益至上的。换一个碳刷能省多少钱？哎呀，我能给老铁省千万百元呢，而且还能保证原厂品质。现在你告诉我，就这些东西
上哪去搞？谁给你搞？处理不讨好，我跟你说不挣钱。好 ，OK， 拿碳刷换一度碳，没有什么太大的技术含量，只是良心买卖而已。说难听一点的，不与我摆弄个疑难杂症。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敢问阁下，看这里是不是一个新的？哎，旧的。这一套操作啊，行云流水，又省了900元。不知道车主能不能感谢我？对于同行来说啊，这叫狗挂饼，最简单的活。但是对于一个从业人来讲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一个良心的买卖。这个东西哈，它虽然说不值钱，但是我给你装在车上，它就价值900元。现在，作为这个我们汽油行业的人，能给你换碳刷寥寥无几，我可以这么讲，几乎没有。你小胶条我给摁进去吧。空的，啥也没有，装饰品。哎呀妈呀！好啊，再摁不能摁回去了？能，你别往死摁它，它没有用，这是个死的。啊，就没用的呗。但是我就怕有用。没有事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去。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你看，立马就柔情了，看着吗？暖气我就好，暖气换个电瓶，电瓶电压都不对啊。你看这个电压就对的。现在插着对的是吧？对啊，你这11伏肯定是不对。那刚开车这应该在12伏最少的了。电瓶电压太低也不行。等我先扫完啊，他会告诉咱的。插完之后就轻了一把，轻一把是对的，没事，没有什么问题。这是电压过低影响的。你换完电瓶啥时候换呢？换电瓶之后才有这个。稍微找点啥油加点。啥油不够啊？不够，缺很多呢。这扫一下都能扫出来。那肯定就没有了。你看，就是缺刹车油了啊！对。多少钱那个？啊？多少钱？不用，我给你找点，没有事。不要，下回再赶，没事。别扣上保养我就上家了。我之前保养换2家了，我感觉不实在哈。对，像我这样人不多。就上你家了。逼得宰你是吧？啊，慢点啊。什么？是不是又漏了？啊，那是漏。妈，这错哪儿？漏，在这儿，我能看着在这儿漏了。节温器这儿漏了。好，走，不用看，就节温器漏。你上次这怎么能弄完了？不都？上次是后边那地儿漏。这儿漏，我给你换，我给你换。在车上，你看你那个。好。跑多少公里了？这才跑多少公里？20多公里，能30公里。那也得4好啊！你不把病找到，你怎么修啊？我再快点啊！我再跑一会儿应该能出来了。这打个人学。就这声。啥？听着吗？从现在开始就该响了，时速1到40就响啊！哎呀妈，终于试出来了，太难了。只要响就好办了，回家。你看，超过40就没有了。看，啊，这样如果要是加油响、受油响的话，就肯定不是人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才叫挨炮。当家乡入冬的时候，列车到站以后，小时候的风在吹。